六位漫飞天使用跳舞感谢来参加他们毕业典礼的爸爸妈妈、亲人和照顾他们的老师，以及市长谢国良和市议员们。谢谢谢谢谢谢。这是基隆市政府委托伊甸基金会经营管理的身心障碍福利服务中心，特地为六位可爱的漫飞天使，也就是早疗儿童，举办这一场温馨的毕业典礼。是除了我们的付出之外，我相信爸爸妈妈们你们的付出更多，所以我觉得今天这是一个非常非常棒的日子，因为我们看见他们在他们人生学习的第一个阶段他们毕业了，他们从这边结束了他们这个阶段的学习，即将进到小学去做一个新的学习。包括市长谢国良以及市议员秦真、何淑平、韩世玉和郭美秀都亲自参加，分别颁发毕业证书以及毕业礼物，给予漫飞天使毕业生们满满的祝福。爸爸妈妈放孩子们到伊甸来的时候也可以比较放心。那当然我觉得一个特殊的孩子总是比较需要爸爸妈妈更多一份的关怀，那这个过程中小孩爸爸也稍微有点体会，但没有办法跟在座的父母亲的辛劳有所比拟。我只能说我们社会处也好市府也好，只要我们能够协助伊甸的，协助爸爸妈妈的，我们都会尽力的来做。那也许未来我觉得在各项的政策上还有更多可以让孩子们的环境可以做得更好，我相信议会也会给我们支持，也会给我们鞭策，让我们把这个爱的环境打造得更好。先拍完这一张，我们后面有大合照。整场毕业典礼充满温馨和快乐的气氛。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